奶奶，嗨。莉莉呀，我那边冷吗？穿得够吗？你说你总是一个人，奶奶多操心呢。莉莉回来了，我想你了。奶奶知道你想我。我就是有点咳嗽。奶奶完全不知道她现在的病情，你一定要特别小心，千万不能告诉她。I want to stay in China, and I'll take care of my life. 你什么也不用做，傻孩子。随着年龄越来越大呀，还是找个能照顾你的人好。不要给我钱。拿着，等你结婚的时候，奶奶给你操办一个更大的婚礼，你得大大方方的。好多了，好多了。I love you, 奶奶。I love you. I love you.